还用手呢。大家好，我是金阳，今天他们45天了啊，是45天了吗？今天给他们打疫苗，第二次疫苗啊，这一次看看，还是跟小老维纳一块打，一块打14个狗一块打。疫苗，拎脖子就行了，别往后退了，它再退都掉下去了。小尾巴摇的，掉下去了吧？掉下去了吧？还往前爬呢。展示展示我们小可爱。这次打了2针疫苗，然后再给他采耳吧。哎呀，这小帅哥一枚，没有胸花，他没有胸花。就是公母就知道了。公的，下一个，真粗。接上里边。夏天，月月，下一只，可热了，可热了，你。可热乎了，你动啊！别动，别动，别动，马上没，马上完了，完了，完了。不要再扭。白天看着小家伙还真的是很粗，不光是晚上看着，你看白天的小腿儿多粗啊。好嘞，这家伙真黑。再来一只小狮子。小狮子咬了。他可不老实，你看呗，月月还用手呢，打完了没？打完了，尾巴，别咬了。你看他，你老实一会儿行不？你老实一会儿行不？哎呀，我狮子啊，看他出来了。下去，下下，这是个小母中，看人家多听话，还是小母听话。小母也很粗，你看没？哎呦，下巴，先打，然后再吃饭啊，还没吃中午饭呢。哎呦，别再推了。快！这一看就是。这是条小母，这都粗的啊！这条小母，打完再看，别在这猜。小母一看就小母，那老远的就看小母，这条小母真粗。瞎了吧？都随了黑客这玩意儿了，这家黑客基因真强大。跟我还跳呢，他们。嗯，没事。小母一枚，小母一枚。聪明了，你知道吗？都知道打针了，一打针就往后跑，你跑啥呀？你说你能
少得了这一针吗？啊？嗯，非得还得拎着点。嗯，你说这是害怕的样子吗？啊，要逃要逃。看一眼看一眼看一眼，又一小母啊，美女一枚，又黑又粗，下了吧。先打一个，打一个放上就行了。小狗都是这样，都怕打针。你一会儿再打，你别着急，太滑溜了这毛。好嘞，搁上面就行了。嗯，小公，搁上面，哎，看这家人也是。走吧，这也是小公，俩小公。小罗罗，过来过来，过来过来，你别上那里边，过来下来，快来过来，多米上你外边窝里去，小狗也吃完奶了，没出来过。哎呀，你们是没出来过还是知道要打针了啊？拎高点就行了，拎起来，拎不起来，重着呢，这几只小家伙可重了，现在太吓了，太吓了。好，这小肥猪，哎呀，要飞起来，我要飞得更高。哎呀，可重了，小家伙！哎，吓得打哆嗦，吓得打哆嗦，飞得太高了。你也来飞一个吧。呀，它这真飞！你看见没？真飞！小尾巴，摇着尾巴就上去了。好了好了，来来来，这是谁？这是谁？一二三，看这家伙肥不肥？太胖了，我都得拎不动了啊！嗯，你这跟那个跟那几只加拿大共沉重差不多了。还有这小家伙。一出襁褓，他就不他就有点害怕、啊。在里边，你看跑起来了。什么眼神这是？好。哎呦！哎呀！终于打完了，这14只一起打。啊，虽说咱们省点时间这样去打，但是14只打起来很累的，拎不动了，现在挺重的，你知道吗？哎，行，先让他们休息会儿，我们去准备吃的，让他们开始吃饭，吃午饭。